这一节的寰宇大话题要来关注到的是乌俄战争之下，企业投资的标准是陷入了两难。那么自从普丁入侵乌克兰之后，其实西方国家已经冻结了俄罗斯央行的外汇资产，禁止主要银行以及精英强势货币交易。那么同时呢，也是限制了先进半导体以及其他技术的出口，所以等于是一步步的要剥夺克里姆林宫的资源。那么美国财政部的副部长他日前就指出了，美国其实他们还计划对俄罗斯的其他部门还要再进行一些新的制裁，因为这些部门呢是参与了入侵乌克兰，所以包含的就是军事供应链。制裁的目标就是要破坏克里姆林宫运作战争机器的能力。那么虽然俄罗斯进口的产品当中只有大约50%来自美国，但是欧盟和其他盟国呢大约就是占了50%。但是根据乌克兰政府的报告，其实俄罗斯现在已经有两家的主要坦克工厂是因为缺乏外国供应的零组件，现在是被迫停工。那么普丁的野心其实不只是打乱了全球政治还有经济的前景，包含的就是近年席卷了国际投资界以及产业界的 ESG 潮流也遭到了挑战。那么 ESG 指的就是环境保护、社会责任以及公司管理。因为乌俄战争的时候，其实 ESG 的投资标准就受到了质疑，究竟这些军火商他们是破坏者还是保护者呢？那么投资人是否面临道德上的疑虑？知名的金融机构摩根大通就曾经表示说了， ESG 的投资者开始关切了乌俄战争导致这些军武企业的股票是大涨的，那么是否该重新考虑这一类过去是被视为不道德的投资标的呢？不过有支持军武产业的人士他们就指出了说，欧盟的立法者应该要开始将武器视为对 ESG 友善的投资，因为他们可以是保护民主的工具。但是反对者他们是质疑说了，这种论调就显示了忽略了枪炮本质上该为成千上万的死者负责。而这场战争呢，究竟会对 ESG 的趋势带来多少的改变？其实哈佛大学也列出了以下五点。首先来看到是价值、价值观相互作用。那么当全球对自由主义的国际秩序、法治、民主和人权出现了前所未有的支持，企业对此当然也不能够再袖手旁观了，因为价值观是会影响到企业的价值。另外来看到是新危机管理哦，在全球化之下呢，其实黑天鹅事件带来的危机是会被放大的，因此企业需要一个新的危机管理剧本。像是乌俄战争就是不断的考验了企业他们的危机韧性。而从大量的企业这次他们是撤出了俄罗斯，就可以知道其实外资的数量多并不保障在当地投资就会是安全的。那么如今企业也许就是需要重新的来检视投资在各国的法治、人权和威权统治者的状况。不过 ESG 的潮流仍然是会不断的演进下去。那么当世界朝向一个低碳社会转型的时候，有时候就会像是乌俄战争一样，这样的干扰因素影响，所以企业也是必须要把这些种种的因素通通都考虑进去。不过乌俄战争呢，虽然是目前全球关注的一个焦点，但是像是气候变迁还有新冠疫情，其实他们都还是持续的，所以也都是需要关注的一个议题。那么应该与追求企业长期价值所需的投入要分别看待。寰宇全世界2.0，超高知识含金量，紧扣全球局势变动，提前掌握国际趋势。寰宇看东亚，一流专家在线，挖掘东亚热点议题，全台唯一中日韩政经分析，看见新东协，盘点东协关键经济指标，研判企业布局策略，探索新南向无限商机。寰宇新闻台晚间9点战线，开启国际视野，强势登场。